时装界中意味着奢华制高点且高不可攀的高级定制概念，被鬼才设计师菲利普·史塔克跨界运用到私人游艇的设计领域。3个游泳池、disco 舞厅、优惠密室、特别定制的建材、大理石地板的浴室，连墙壁都以镀银装饰，造价15亿人民币，每一个细节都是史塔克精心安排，就如同 A 的游艇名称，简洁独一无二，如同最顶级的造价。俄罗斯亿万富翁 MDM 银行创始人安德烈·梅利尼琴科是这艘能在7天内穿越大西洋并带有极地破冰功能、技术最完善的顶尖游艇的主人。高级定制 A 号就是他独特身份的象征。